那我也该走了。先生，你要走了吗？你最后还是选择离开这座梦境？对，因为他们不在这里。那他们在哪儿？他们在每个人都会去往的地方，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。你也要到那里去？我总有一天也会走到那里，但不是现在。会有那么一天，当天上再度洒落下雨，我会听见母神的呼唤，直到命定的时刻已至。所以在那一刻到来前，我应当做好准备。准备好什么？准备好面对他们，卡卡瓦夏，成为他们的骄傲。我想你会做到的，加油！当然，因为我是圣母神赐福的孩子。但你看起来还是很紧张。我也这么觉得。也许只有你能帮我个忙了。最后一次，我们来对掌吧。你要出发了吗？愿母神三度为你合眼，令你的血脉永远鼓动，旅途永远坦然，轨迹永不败露。我们将在卡卡瓦的极光下重逢。再见，卡卡瓦夏。杀鸡时的光芒消失了，这只代表一种结果。他兑现了承诺，也得偿所愿。按照计划，你的基石已被顺利送入家族的领地中。那么，履行我们的职责，开始收获吧。我来觐见，我来添酒，我来占有。我为甘露赐下鸩毒，春种秋收，静待枯果满枝头。一切献给琥珀王。